大风，哇，媳妇儿，咱出去吃饭。你扶起来啊，扶起来就倒了，不用扶，不用扶，扶起来就吹倒了。你扶起来它还倒。看吧，即使再大的风，也是商场人满的，都是人。转一转看看。那也可以尝一尝。好，来点吧。吃饱了是吗？你想吃什么？转一圈看看，都是。啊，你给我卷一下裤子行吧？你儿子，哎呀，你看儿子，哎呀，哎呀，比你强多了，是吧？好，去那个东更道看看，你不是？啊？为什么选4个？喝4个。这几个喝的，你看喝什么？都是喝的。都满了，找一个没有人坐的地方坐着。这地方呢？啊？没人。不好喝。好吃吧？饿了，关键是一会儿还能吃下饭了吧？啊？吃不上了怎么弄？我还没吃饭呢。你？又免费试吃，除了喝就是吃的。说，好，你多转才行。一会儿再过来一趟，一会儿过来一趟。不用换，这天鹅好好看。这儿开了家我的面包，很火，走进去看看的。对，我的面包，对啊，他就叫我的面包嘛。走，那就先品尝一下，用小叉子品尝一下。给我尝一下。一会儿吃饱了哈。我已经饱了。走，这把今天做的。漂亮吧？对。奶盖泡芙是吧？对，刚做的，团队有点25。这个真好漂亮，太漂亮了。哇靠！觉得这个他这个人家做的，比这好看多了。嗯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自己全在早上。吃，品尝一下。目前应该没有试吃。现在这酸辣的没有。给我尝一尝这个绿色的。是啊。嗯。关键谁想尝都自己尝。你看。有蛋挞吗？吃蛋糕吃饭，我给大家看一看。这边是拿破仑吗？要吧？有哪个？有车厘子的。要什么？今天全是出来吃蛋糕的，吃那个。吃蛋挞你还可惜，你脸大了。这豆乳的。豆腐乳吗？是吧？不是，这豆乳给你发起来。来吃吧，拿泡来尝尝。巨型汉堡，我看看了，我看看一下。你看今天让你出来好不好？给我吃一口行吗？我尝尝好吃吗？我们家可心的最爱蛋糕，好不好吃？昨天做梦吃蛋挞，今天满足你吃蛋糕。他们吃饱了，该我们吃的了，儿子。啊，不行，跟我一块吃的。